闻佛音，见佛法。感谢各位师兄收看今天的节目。南师晚年反复讲述安娜班纳呼吸法门的修法，认为此法是极深成就最快的捷径，因此今天小编摘编汇总南师有关呼吸法门的开示，希望能够让有缘人循着南师指出的修行路径用功实践，终有成就。释迦牟尼佛教弟子们极深成就正果位的修持方法是先由修出入息入手，这一次我们给他下一个批注，先修有为法是从现有的生命、生理、物理方面入手去修的，很现实。现在的生命就是鼻子到喉咙这里，三寸气不在就是死亡，一口气不来就是死亡，所以要从这里开始修。为什么当年跟着学佛的人当下正果得道、正阿罗汉的很多？他教的是什么东西？除了智能上悟道以外，这个功夫一下就到达，是什么原因？我研究过，讲了半天离不开禅定，禅定的方法总有个入门的，除非智慧很高的，像中国禅宗的六祖一样，叫做上上智，头等头等人。世界上有几个头等啊？何况头等中的头等，那找不出来的。他们当年都是上上智，现在人学佛学了三辈子，还没有影子。所以我告诉你，我遍学了一切外道，遍学了一切道家、密宗、一切方法等等，发现都有问题。究竟快捷的路是哪一条？只好回过头来再找佛经，看来看去还是安娜班纳白骨观。奇怪，为什么安娜班纳白骨观那么简单？原来它秘密里头有秘密。我当年为这个有时候搞不清楚就哭啊流泪，我的命怎么那么不好？没有碰到佛在世，向谁去问呢？讲安娜班纳的修法，用这个方法修禅定，极生成就可以正果。其实讲实话，我还真怕讲了白讲，但是另外一个观念还不一定给你们讲，还有很多众生在听，很多比你们高明的需要听。修气、修脉、修安娜班纳是由风大入手修，先了色身的四大，然后再正入到阿罗汉的果位，这是极生成就的路，很深。我提出来释迦牟尼佛所教大家的一辈子只教两个法门最重要，一个是安娜班纳出入息，一个是不净观白骨观，重点在白骨观。佛是教你走呼吸路线修持的，安娜班纳就是一呼一吸。所以我提到过，释迦牟尼佛吩咐四个弟子留心注视，永远活在这个世界上。当然我们没有碰到过，是据说。我也相信四个人真的活着，其中冰头颅尊者因为现了神通，犯了佛的规矩，佛就骂他，叫他不要玩神通，罚他留心注视，不准死。所以长寿是留在这个世界上受罪的。我常常提醒大家注意，他们四位是以什么方法得以留心注视呢？就是修安娜班纳。我的研究对与不对，你们去求证吧。密宗的修气、修脉、修明点、修着火，都是安娜班纳出入息发展出来的一切一切。道家尤其是道家修神仙的、修长生不老的，一切法门通通都是从安娜班纳来的，而且与生死有关。风就是气，所以佛教我们修安娜班纳、修风大、修呼吸气，直接可以达到三禅天的境界，然后配合把念头清净了，就到四禅。四禅是舍念清净，听我们的老师释迦牟尼佛的提倡，叫大家修安娜班纳，他的学理就在这个地方，这是科学的。安娜班纳修风大，因为风不容易认的，所以先从你身体上的呼吸讲起，你才会懂得。从这一部分做功夫，很容易入定，也很容易把你的一切病痛转变过来。地水火风四大性离，佛叫你修安娜班纳，从修呼吸法入手，把这个生命改变过来，极深成就，也就是用我们的肉体身修持，直接可以跳出来成佛。呼吸是什么东西呢？就是佛学说的生灭法，有生就有灭，有灭就有生，一来一往，也叫如来如去。其实呼吸进来有停留在里面吗？没有，不可能。不停留在里面吗？也不可能。注意，《达摩禅经》有秘密告诉我们，大阿罗汉的修行经验，这个一呼一吸叫长养气，保养用的，也就是安娜班纳
所以心跟气配合为一，念头思想跟气配合为一，打坐才能真正得定，进入那个定境。我们普通活了几十年，只晓得白天活着，夜里睡觉，谁来管过自己的思想啊？呼吸也永远在呼吸，可是你没有跟思想配合，心跟气两个不配合，它两条路分开走了。尤其我们在注意一件事的时候，呼吸好像停掉了，拼命注意事情。有时看到一个人，一件事情，哎呦，好可怕，呼吸停掉了。或者一个很高兴的事，哈哈一笑，呼吸也停了。心跟气根本不容易配合的，心气配合为一的时候，你才懂得中医，你才晓得身体十二经脉的变化，以及一切的变化，那时才懂得修行之路。所以对于气的认识很重要。佛教你先修出入息，再修到明心见性，证阿罗汉成佛，连带身体也变化了，叫极深成就，这是秘密。所以我告诉大家，像我这一生，不敢说世界上这些通通学过了，但几乎差不多学遍了。回过来一看，原来这许多的法门都是从佛讲的变出来，大家都给这些花样骗住了，其实就是修出入息。这个出入息除了佛说的以外，还有哪个祖师也说过呢？大家还记得吗？是老子说过的。老子说，天地之间，其有橐龠乎？实际上龠是笛子，里面空的，气一进来发出声音。风箱也叫橐龠，以前打铁的地方旁边有个风箱，一拉一抽，击鼓击鼓，那个风就动了，把火吹了起来。老子告诉我们，整个的宇宙空间及生命是一生一灭，一来一去的呼吸关系，天地之间，其有橐龠乎？修道家，老子也告诉你，修呼吸最好，修到真气至柔，能婴儿乎？尤其打太极拳，大家都晓得用他这一句话，实际上功夫都没有到，他传你修安娜班娜出入息的法门，可以成仙，长生不老。真气是修炼这个出入息安娜班娜，至柔是把一身的细胞、骨头，通通都变化成非常柔软。不管你是否100岁开始修，只要功夫到了，整个的身体像婴儿一样柔软，就是用这个一出一入的气修成的。我们打坐修行，为什么要修安娜班娜白骨观？白骨观包括不净观，是破除身见，破除你对这个身体的执着，以及色声香味触等五欲，乃至很多念头，这些都是以这个身体为基础的。安娜班娜以修大风为基本，因为风大这个气就是唯识学所讲的八识的根本一，八个识所根本一指的，这个生命就是一口气，你不从根本一上去解决，就得不了定。物理世界的升起也是风轮先起的，研究楞严经就知道，念头一动，气就跟着动，四大作用跟进，各种感受、念头、境界跟着来。反过来，你念头真的止了、专一了，就会转化四大业报之身。修安娜班娜白骨观，是先转化你的四大，有风大、有气来转变你的地水火风，转变习气，每一个细胞神经都转了，因为这个业报之身转了，超越了欲界天所有境界，才可以得到禅定。简单明了就告诉你们这个大原则，所以教你们好好修安娜班娜，从修小乘禅观入手，这是佛学讲修正之路的一个根本系统，同生命科学连起来是一个根本的道理。这个不懂，所有学佛都是白搞的，所有打坐也是白做的，不管你学密宗、禅宗什么宗都没有用。你们真下决心修安娜班娜，这是一条最快成就的捷径，重点在修行。为什么修这个法门？你们大概没有好好研究修行道地经、达摩禅经吧？一定没有。修行道地经告诉你，这是了生死的方法，同时也是转变色身，可以去病延年，最后了脱生死。安般法门就有这样重要，所以走如来心法，单刀直入，一下即生成就。禅宗讲极生成就，密宗号称跟禅宗不同，说是极生成就，就连这个肉体也转化成功了。现在我们讲的是修安娜班娜出入息和白骨观法门。为什么释迦牟尼佛老是在大小乘经典中讲，修四禅八定而证果位的人一定要走这两个法门？你看显教里头再没有其他的，密宗自认为密法了不起，你不要上当，
所有密宗的密法最高的还是这两个东西变的，由安那班那出入息或者不净观与白骨观开始正修禅定，大藏经庙子上都有，你们把小乘大乘都尝完了就可以看到。当时释迦牟尼佛在世时，跟着他的弟子们正大阿罗汉果的很快很多，主要修的就是这两个法门。因为修行不是一天两天，如何把这个父母所生的身体修正成果，那是一步一步的功夫了，那必须是四禅八定的路线，除此以外没有第二条路了。也就是楞严经上两句话，方便有多门，方法很多，归元无二路，回家只有这一条路。给你们讲了修安那班那，要真的用心去修，要完成四禅八定，最后再丢开。以我的经验，除了走安那班那白骨观这个路线以外，其他的方法我懂得太多了，告诉你们，那些都是闲家伙闲家具，听懂了吗？我那个百货公司里头什么都有，但是我都摆在那里，放在那里让它烂的，因为都是次级货，正统所卖的是释迦牟尼佛这个店里的安那班那不净观与白骨观，这两个一配合一下就到了，再没有比这更好的方法。这是讲修正的功夫，以我八九十年的经验告诉你们，不敢说遍学一切法，从十二岁起到现在几十年，接触的人看的学的什么旁门左道外道都知道。我们本师释迦牟尼佛在大小乘经典再三告诉你，只有这条捷路非常快，要转化身心到极深成就或者是极生成就，只有这条路，你不相信的话就去冤枉走吧。好了，今天的内容就和大家分享到这了，我们下期节目再见。